我国自主研制的055型万吨级导弹驱逐舰首舰南昌舰入列2年多来，累计航行7万余海里。仅去年1年就已出岛链，远航白令海，战巡太平洋。去年10月，中俄两国海军在俄罗斯彼得大帝湾举行联合军演，这也是南昌舰首次走出国门参加联演。最强的一个刷新是在主炮对海射击这个科目结束之后，我在操作部位可以明显的看到这个主炮命中咱们的靶标，发命中。其次是身边的各位战友，这次一出来就遇到大风浪，但是每个名同志都能够坚守自己的岗位，做到无差错去完成每一次的任务。我感觉如果给自己这次打分的话，应该是90分，下一次还能够再改善一下。我现在已经在期待下一次的任务是什么时候执行。中俄双方的合作越来越默契，沟通越来越顺畅。在一开始的时候呢，需要多次的磋商，需要大量的文本。到现在呢，磋商的似乎减少了，文本的量大量的减少了。甚至由于今年疫情的影响，双方在演习期间完全不能够面对面。但是这样我们依然能够在大海之上顺畅的沟通。而且现在的临机导调越来越灵活机变，翻译不只要学外语，还要学军事、学打仗。在中俄联演当中，我们也跟随中国海军的脚步，走出了国门，走向了远海大洋。当时的海空情况比较陌生，联演兵力编程也很复杂。对此，我们迅速组成了攻关小组，基于当时的水文气象情况，逐条分析了战术规则，连夜拟制了作战方案，并开展了相应的图上推演。联演期间，南昌舰圆满完成多个科目的演练，赢得了俄方同行的一致认可。此次任务中，我们不仅参加了中俄海上联合2021演习和首次海上联合巡航，而且还进行了远海实战化训练。我们聚焦实战，航行一路，训练一路，锻炼提高了部队远海远域作战能力水平。在人民海军的历史上，每一艘战舰的诞生都承载着人民海军开拓进取的精神。新一代南昌舰在多个领域实现了跨越式发展。就比如说，我们舰的主炮口径最大，副炮也是最新式的。虽然我曾在3型舰艇上服役，但无论你之前技术有多好，兵历有多长，在南昌舰面前都是一名新兵。这座主炮采用的是单管130毫米舰炮的改进型，其火控系统的设计精度、装备的高性、装药料等战体性能指标都有很大的提高，还具备远距离的精确打击能力，可以在滨海地区打击陆上目标，支援我们的近点部队作战。收到布置6412，发射！它不仅载弹量多，而且用途广，可以混合装载防空导弹、反舰导弹、反潜导弹、对陆攻击导弹等不同类型的导弹，采用垂直发射方式，全线攻击、快速反应、维护和保障能力都得到了显著提升。南昌舰配备有全面的搜潜、反潜作战装备，除了搭载有大中型反潜直升机外，还装备了完善的声纳系统，形成了以反潜直升机、反潜导弹和反潜鱼雷组成的远、中、近3层反潜体系。除一体化隐形桅杆外，055型驱逐舰的隐身设计还涉及总体布局、舰载设备、红外隐身、电磁兼容等诸多因素，是
综合性、全局统筹兼顾的结果。海军南昌舰的官兵呢，他有一流的战舰作为平台，有最强的对手作为陪练，还有那些艰巨的任务去完成，可以说是滋养英雄文化的一块沃土。我们确立了英雄文化这样一个建设主题，就是为了在全体舰员当中凝聚这么一股人人争当英雄、创造英雄业绩的精气神儿，占领那么一个精神高地，引领大家奋勇向前，去完成任务，争取胜利。从南昌舰入列那天起，推进装备革新，加大战法创新，加速训练模式转变，南昌舰官兵从未停下奔跑的脚步。组建以来啊，全体舰员在习主席建设强大的人民海军的任务，从来没有像今天这样紧迫的号召激励下，紧抓快干，真抓实干，先行先试，善作善成，培养了一批专业技术能手，趟出了一条实战实训的路子，心智战斗力建设不断跃升。近年来，随着多艘万吨大驱接连入列，南昌舰将总结整理的装备操作指南、常见故障汇编的资料主动分享，向各舰输送了一大批专业人才，为加速人民海军远海防卫作战装备力量体系发展贡献力量。大力推进战训混合，大力推进体系练兵，大力推进科技练兵，锻造克敌制胜的大洋利刃，争当敢打必胜的排头兵，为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做出更大贡献。